在今天这个时代，什么都讲究人工智能，各种智能终端、家用电器不打上人工智能的标签都不好意思。天猫精灵 X1 融合了阿里的前端人工智能以及各家之长的天猫精灵 X1 能够给我们带来怎样的新奇体验呢？从外观上来看，天猫精灵 X1 显得十分的低调，机身表面采用的是类复制聚碳酸酯材质和网布拼接而成，整体风格非常的内敛沉稳。机身只有麦克风开关一个实体按，底部有一个通知呼吸灯，这就注定它的交互方式主要是靠嘴而不是动手。依靠阿里这个软实力巨头，如果没有点硬件基础，还真的很难把它做出来。好的硬件设备应该是软硬件合二为一，天猫精灵 X1 也不例外。阿里为这款智能音箱开发了属于自己的 APP， 目前有 iOS 和 Android 两个版本，安装非常方便。下载完成之后，需要跟天猫精灵 X1 连接配对。天猫精灵 X1 在 APP 中内置了一段视频，去教导用户如何去连接设备，离不开网络。目前它还不支持 5G WiFi， 但作为一款智能家居设备，一般的家庭日常使用，其实 2.4G 和 5G 真的没什么区别。在日常使用中，内置的阿里精灵中文人机交流系统让天猫精灵的对话还算自然。其本身拥有6麦克风收音阵列技术，并且最远可接受5米范围内的语音识别交互，还会根据用户的使用习惯和使用环境进行深度学习，来保证识别的速度和准确率。想实现这一点，对一般的厂商来讲还是比较困难，既需要有一定的硬件基础，又需要软件算法进行对接。相比较其他的智能音箱，天猫精灵在体积和识别技术上还是有一定优势。使用过程基本上是有问必答，像询问天气、点歌、聊天、控制智能家电，其他语音助手会的东西，天猫精灵 X1 也不在话下。既然是挂着天猫的名字，那毫无疑问，小编我用脚趾头都能猜到购物多了手也可以照买不误，只要动动嘴皮子就可以完成下单。这个功能千万别让你的女朋友们知道，一旦录入他们的声纹，那后果简直不敢细想。其实声纹识别也非常好理解，就是对声音做一个分析和记录，再通过一套算法加以识别。天猫精灵，我要买咖啡机。我为您找到小编推荐的德拉鸡雀巢，3部包邮，是否加入购物车？是的。您的商品已成功加入购物。智能家居控制出了点问题，一会再试试吧。天猫精灵，天猫精灵，音量调低一点。音量已调到26。天猫精灵，我想去香港。你可以参加香港自由行，一般价格都包括直飞往返国际机票、加税加星级酒店、住宿加机场接至酒店交通。天猫精灵，你都能做什么？成为智能助手，现在我每天都。天猫精灵，给我充个话费。你要充值的金额是多少？50。充值50元。天猫精灵，我的手机在哪？是要找尾号50337的手机吗？好的，正在搜寻您的手机。
每天最多找5次手机，您只剩下1次机会了，要注意哦。个人认为，声纹识别的唯一性还需要进一步验证，不像指纹和虹膜的唯一性那么强。如果是双胞胎，如果是专业的配音演员，或者当你嗓子不舒服、感冒的时候，它还能不能保证准确率，这就需要时间去检验了。在购物体验上，天猫精灵也是非常方便。其实有很多操作我们没有必要一定通过手机，之所以我们不愿意用，更多的是我们不愿意对着一个物体讲话。就比如我们有个小编，他平时只愿意跟女生讲话，跟男生一般都不搭理，更不要提让他跟一个音箱交为朋友。所以用户的培养习惯还是非常重要，但这也需要一个发展阶段。他们同样也可以完成。完善可以明确告诉大家，这方面依旧还有很长的路要走，距离真正成熟至少也要3到5年时间。像谷歌、苹果等大牌厂商都相继拿出了自己的态度。作为国内的本土品牌，当然还是要走自己的路。面对未来万物智能的时代，这条路一定要走得早，而且走得要快。目前仅仅是公测阶段，499的售价还算比较实在。如果你想体验一把现在的人工智能，或许可以从它开始。